走嘞，早点回去吃酒席。马总，误不了后半夜入洞房，就您这。顾魁，快走嘞！顾魁快要累死了。狗日的，男人头女人脚，自去看不行吗？你真不累啊？是啊，我五魁累不死的。我知道你们想干啥。怕是你们想过眼瘾吧？就想，我要说，看新娘第一眼就是大夫。真的？真的。 只怕你没有切盖头的蛋，伸手没用，嘴臭。马总，女人越看越像，越遮越丑。<笑>
少奶奶，使不得，使不得。屁话都说完了，眼放正喽。少奶奶，下去歇会儿吧。 大爷，开恩，放我们过去。这是足金的真货。大爷，使不得！大爷，使不得！ 见多了，能跑得过我的还没生出来呢。快，我要下来。我不累。我的鞋掉了。
小伙子，你好脚力。爷，求你放我们一回。求你，你们不能抓他。杀人，我跟你们走就是了。少奶奶，翻过沙梁就被土匪给围了，是白风寨的好几十人呢。少奶奶就，喝点水。老六，少爷呢？没死啊！啊，死就是福。我去喝碗姜汤。我让被子好好睡上一觉就好了啊。姓杨的被白风寨抢的。土匪要抢人，咱有什么办法？姓杨的白风寨抢。回去吧。哎，起来。哎，起来了。姜汤，哎呦！你干啥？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不会。干什么东西？你这高人干什么？瞎了眼了你？回来！你回来，上哪去？回来！那女人救了我的命，你知道不？她是你的女人呐！你高人哪儿求？回来！
带主，带回来这女人也是弟兄们的一番好意啊！好歹你给一句话呀！我要见债主，是谁在说话？ 就是唐景，你不是台上那个唱戏的吗？有什么事快说。我是来跟债主说个话。白风寨没有秘密，讲。我饿了。 这没事，您推一下，用不着。你找我有什么事？我是来讨回我的女人的。你的女人？ 帮柳家飞的女人，我要是不给呢？你不给，我也没办法，我都打不过你。债主，你哪里寻不到一个好女人？ 白骨星，哎，就是嘛，心不心由你。太太，你怎么起来了？我中年丧夫，老年丧子，这都是天命啊！太太，你也别太伤心了。
我的被单。走。你说他是白骨星，照你的说法，我不能娶他。你要娶也行，可是你不是青龙，你连胡子都不长。什么青龙白虎的，扯淡！你打哪知道的？他跟我表姐一个村，他洗澡的时候，表姐看过。你要是不怕他克你，也行啊。我明着跟你说，这酒里有毒，会聋了你的耳朵。喝了它，我成全你们。我说话算话，堂姐不落坏名声。你们熊样，你们酒里真有毒。不是，我是怕债主脸一变把我给杀了。合同回去没人说一声是吧？债主正在出任刑事人员。但是你的命好，要不然呢？小子，债主说你有情有义，等送完这女人到白风寨来吃粮来。怎么样？大哥，各位大哥，饶了我吧，我五魁只会种地，当不了梁子的。哎。在这上面看着呢。我五魁不忘债主的大恩大德。
回，没放过机会。听娘子是个美人呐。柳太太，柳太太，捕快把少奶奶接回来了。嗯，关嫂，这太太赏你的小米儿。哎，给您。哎，谢谢。哎，马总，出事了。哎，那天听说新娘子遭了土匪，少爷就到阁楼上取枪要跟土匪拼命，不想弄着了火药，死了。死了？你背回来少奶奶，太太说一定要谢你的。哼，拿着吧。小翠，你出去吧。马嫂，撒上灯灰。你把衣服脱了。太太让你脱就脱吧，是为你好。
端上去。起来吧。邓草辉没动静，太太，万三没动。嗯，这就好，穿上衣服吧。刘太太，备齐了。少奶奶，白风寨是土匪窝，进去过的女人十有八九。太太也是为了柳家的门风。以后对什么人也不要说你去过白风寨，就说武魁背着你躲到山崖下了，记住了。马嫂，待会儿给少奶奶熬碗红糖姜水喝，去去寒。马嫂，好了。小鱼，少奶奶，道声方能消灾灭罪啊。三夜了，我当你活不过来了。哎呀，你可把我吓死了。水。对。没事吧？没事就好。柳家给少爷成亲，还等着你去帮忙呢。柳少爷不是死了吗？做点吃的。那少奶奶呢？管你的屁事了，你挣你的工钱。好了，就起来了啊。炸掉，再生生。
想鸭苗苗，花自强，想又到来千年年，我活该再苦一番，愿你姐儿西游去，但愿早去也早生啊。豆腐坊的李师傅回山东老家去了，柳太太说武魁是柳家的功臣，有意让他来做长活。哎，你们商量一下吧。
早点给个回信儿。好，别我的事儿。不送了，慢走。你说，不知道五魁愿不愿意啊？等他回来问问他。这还用问？一年两袋麦子。少奶奶，来，我来。
少奶奶可好？不好！哎，水够了，你赶紧闪个腰。我有的是力气。 下力气干活呢，饭好了也要吃饱啊！啊！不亏，把你衣服换下来，我洗洗。 没衣服，哎，年轻时候的衣服呢？那是我哥的吧？小翠，哎，哪还有少爷的衣服？去给我找来。 你拿弄点豆腐去。哎，当心别人看见了。嗯。叔叔。哎，狗子。叔叔，我娘家豆腐。啊。我娘家做五个。你等着。 进人家做买的，知道了。快，走。五魁，少奶奶，有事。你是木头呀，还要我亲手交给你不成？五魁惹你了？ 你出来，把眼睛睁大，看清楚点。我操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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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豆汁煮好了。哎，都入缸了。太烫，还没点卤。冷热要合适，豆腐出多少就靠着冷热了。几十个人了还这么方便，小心别擦了炕。大王镇绸布店的老掌柜的要过寿日，订了咱们五包豆腐。老客户了，可不能糊弄人家。行，就用这盆里的豆子吧。好。裤子穿着合适吧？都太太的服，合适。谁让你是我们柳家的人呢？年终了，再给你做一身新的。五魁穿的那条裤子，虽说是少爷穿过的，可是只穿了一水。原先是四块大洋扯的布，就从他两担麦子里扣两升，让他捡个便宜吧。知道了。柳太太，别生气，少奶奶也是不小心。我不生气，弄坏了我再请一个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快点说里边话，让太太消消气儿。说呀，快点，快说。你们为什么这样对我？不要这个死木头，我不要。你站住！那，去铺上。太太，他是你男人，你不赔谁赔？太太，少奶奶是孩子，她不懂事，您饶了她这回吧。啊，没规矩。咋的了？你趁早死了这份心。没你的事了，你去给少奶奶收拾收拾屋子去吧。好。听好了，嫁出去的女人泼出去的水，别起邪心，你能跑到天尽头吗？你爹花了柳家的银钱，你得认命啊，女儿。柳太太，你千万别跟他一般见识，
他活是柳家的人，死是柳家的鬼。我把话说死，他逃一百次，我送一百次。亲家，说中了。老六，老六。太太，有事儿啊？告诉五魁打几斤豆腐，给亲家捎回去。哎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五魁，有事儿。少奶奶。你在柳家的事，我都看在眼里了。你可要放宽心，别再自寻短见。五魁，你就不能正眼看着我说吗？这一哭，柳太太会听见的。嫂，看看什么响啊？
少奶奶，睡下了吗？睡了。哦。刚才是我碰倒的凳子。我说呢。早点歇着吧。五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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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我活干完了，歇一会儿。你有心事啊？我想我哥了。咦，你真憨，人家想娘，你想哥？我哥待我好。我看你人憨，今天提个醒，做事可得知道深浅。快起来，赶车送少奶奶和小翠到高庙去，给少爷过忌日，啊。后生，后生，叫我到这边来。后生，你有心事啊？我给你相一面如何？我没钱。先生，我很后悔。凡事需谨慎从事。五魁，五魁，就是他，沾不得，沾不得呀！走得快。
给我温桶水，我要洗头。为什么躲我？我是蝎子，蛰你了。少奶奶，是五魁不好。我怪你了吗？我你是个男人。少奶奶，不要逼我。我是畜生。好了，没事了，下去吧。我年轻的时候啊，也常听老人们说，人过留名，雁过留声。我守了20多年的寡，也是从苦水里熬过来的，我懂你的心思。人呐，活着一辈子，最要紧的就是留个好名声。吃一点吧。我不舒服。马嫂，把饭送到少奶奶房里去。少奶奶。吃饭哪行的？少奶奶，我在柳家做事不少年了，这院里院外的事儿都逃不过我的眼睛，这也是我管家分内的事儿吧。少奶奶，听个劝，见好就收吧。走啊，少奶奶，老六求你了。少奶奶，你再走，小翠和老六爷他们都要受罚的。自个儿的屋子，你不进谁进？你是少奶奶，也不怕失了体面。回去，回去吧，回去吧，不回去，放开我！哎，老六，快来，放开我！回去吧，回去，放开。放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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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心要走。不亏，你不管我了。是你把我背来的，你得把我再背走，走哪我都跟着你。吴奎，吴奎，吴奎。你是逼我死。脸的东西，柳家的祖祖辈辈还没这个门风呢。柳太太，吴奎，你坏了心啊你！马嫂，让人把少奶奶捆起来。柳太太，念你为柳家还出过力，饶了你，滚出济公寨，永远也别回来。家有家法，族有族规，淫者大罪。鉴于少奶奶入白风寨仍能保持清白，免其一死，断足根，以示教义，促其从一而终。事儿就这么过去了，也多亏了您保他，不然他准活不了。断了筋，少奶奶就受心了。我守了几十年的寡，他怎么就守不住呢？
打开。哎。
给他留个全尸。你把衣服脱了。太太让你脱就脱吧，是为你好。
上去。起来吧，邓草辉没动静，太太万三没动。嗯，这就好，穿上衣服吧。刘太太，备齐了。少奶奶，白风寨是土匪窝，进去过的女人十有八九。太太也是为了柳家的门风。以后对什么人也不要说你去过白风寨，就说武魁背着你躲到山崖下了，记住了。马嫂，待会儿给少奶奶熬碗红糖姜水喝，去去寒。我帮柳家背着你。我要是不给呢？你不给，我也没办法，我都打不过你。寨主，你哪里寻不到一个好女人，偏要一个下身没毛的白虎星？你说她是白虎星？哎，就是就是嘛，信不信由你。中年丧夫，老年丧子，这都是天命啊。太太，你也别太伤心了。你说他是白虎星，照你的说法，我不能娶她。你要娶也行，可是你不是青龙，你连胡子都不长。什么青龙白虎的，扯淡！你打哪知道的？他跟我表姐一个村，他洗澡的时候，表姐看过。你要是不怕他克你，也行啊。坐好。
水够了，你赶紧闪个腰。我有的是力气。二蛋，不亏啊，在柳家吃得饱。饱。下力气干活呢，饭好了也要吃饱。啊。啊。把你衣服换下来，我洗洗。我没衣服。哎，年轻时候的衣服呢？那是我哥的吧。少爷的衣服，去给我找来。好。今天这张戏唱的真棒，赢得满堂彩啊！是啊，这场马上去演。站住！带回来这女人。也是弟兄们的一番好意啊！好歹你给一句话呀！走，来来，走，滚！什么人啊？带走！进！抓奸带走！我。我要见寨主。是谁在说话？
我就是唐晶。你不是台上那个唱戏的吗？有什么事快说。我是来跟债主说个话。白风债没有秘密，讲。我饿了。讲。我两天水米没沾牙。给他留个全尸。白风寨的，白风寨，
爷开恩，放我们过去。这是租金的真货。大爷，大爷，大爷，使不得，大爷，使不得。我明着跟你说，这酒里有毒，会聋了你的耳朵。喝了它，我成全你们。我说话算话，堂姐不落坏名声。他活是柳家的人，死是柳家的鬼。我把话说死，他逃一百次，我送一百次。亲家说中了。老六，老六。太太，有事儿啊？告诉五魁打几斤豆腐给亲家捎回去。哎。少奶奶，
顾魁，有事儿。少奶奶，你在柳家的事，我都看在眼里了。你可要放宽心，别再自寻短见。顾魁，你就不能正眼看着我说吗？这一哭，柳太太会听见的。要是不怕他克你，也行啊。我明着跟你说，这酒里有毒，会聋了你的耳朵。喝了它，我成全你们。我说话算话，堂姐不落坏名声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少奶奶，快！
说这点话，让太太消消气儿。说呀，快点，快说！你们为什么这样对我？不要这个死木头！我不要，我不要！少奶奶，你站住！那，去铺上。他是你男人，你不赔谁赔？太太，少奶奶是孩子，她不懂事。您饶了她这回吧。啊，没规矩。咋的了？你趁早死了这份心。没你的事了，你去给少奶奶收拾收拾屋子去吧。好。听好了，嫁出去的女人泼出去的水，别起邪心，你能跑到天尽头吗？你爹花了柳家的银钱，你得认命啊，女儿。柳太太，你千万别跟他一般见识，他活是柳家的人，花了柳家的银钱。你得认命啊，女儿。柳太太，你千万别跟他一般见识，他活是柳家的人，死是柳家的鬼。我把话说死，他逃一百次，我送一百次。亲家，说重了。老六，老六。太太，有事儿啊。告诉五魁打几斤豆腐，给亲家捎回去。哎。少奶奶，五魁，有事儿。少奶奶，你在柳家的事，我都看在眼里了。你可要放宽心，别再自寻短见。五魁，你就不能正眼看着我说吗？
哭啊，你这一哭柳太太会听见的。
豆腐坊的李师傅回山东老家去了。柳太太说，五魁是柳家的功臣，有意让他来做长活。哎，你们商量一下吧。早点给个回信儿。好，别我的事儿。不送了，慢走。你说，不知道五魁愿不愿意啊？等他回来问问他。好了，没事了，下去吧。我年轻的时候啊，也常听老人们说，人过留名，雁过留声。我守了20多年的寡，也是从苦水里熬过来的，我懂你的心思。人呐，活着一辈子，最要紧的就是留个好名声。吃一点吧。我不舒服。马嫂，把饭送到少奶奶房里去。少奶奶。吃饭哪行呢？少奶奶，我在柳家做事不少年了，这院里院外的事儿都逃不过我的眼睛，这也是我管家分内的事儿嘛。少奶奶，听个劝，见好就收吧。走啊，少奶奶，老六求你了。少奶奶，你再走，小翠和老六爷他们都要受罚的。自个儿的屋子，你不进谁进？你是少奶奶，也不怕失了体面。回去，回去吧，回去吧，不回去，放开我！哎，老六，快来，放开我！回去吧，回去，放开。让你熟奶弄点豆腐去。哎，当心别人看见了。嗯。叔叔。哎，嫂子。叔叔，我娘家豆腐。啊。我娘家做五个。你等着。进来人家做买的，知道吧？
少奶奶，有事。你是木头呀，还要我亲手交给你不成？五魁惹你了？五魁，你出来。把眼睛睁大，看清楚点。豆汁煮好了，哎，都入缸了。大爷开恩，放我们过去。这是租金的真货。大爷，大爷，大爷，使不得。
没事吧？嗯，没事就好。柳家给少爷存亲，还等着你去帮忙呢。柳少爷不是死了吗？去做点吃的。哎，那少奶奶的，管你的屁事！你挣你的工钱，好了就起来了啊。 都煮好了，哎，都入缸了。哎，太烫，还没点卤。冷热要合适，豆腐出多少就靠这冷热了。几十的人了，还这么封建，小心别塌了炕。 大王镇筹不垫的老掌柜的要过寿日，订了咱们五包豆腐，老客户了，可不能糊弄人家。行，就用这盆里的豆子吧。好。裤子穿着合适吧？托太太的福，合适。谁让你是我们柳家的人呢？年终了，再给你做一身新的。 穿的那条裤子虽说是少爷穿过的，可是只穿了一水。原先是4块大洋扯的布，
就从他两担麦子里扣两升，让他捡个便宜吧。知道了。刘太太，别生气，少奶奶也是不小心。我不生气，弄坏了我再请一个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少奶奶，快点，说句软话，让太太消消气儿。说呀，快点，快说。你们为什么这样对我？不要这个死木头，我不要。少奶奶，你站住！打开。哎，给他留个全尸。小